你看那个道信啊，世祖，他在睡觉都在打呼啊，啊那个法龙啊，该做伙咧，伊不倒单，坐伫个迄伊石椅啊伫咧睏，坐伫石椅啊吼打坐了，啊迄、那个道信吼、哦、世祖是倒咧睏，啊世祖安尼吼安尼咕咕叫啊，互迄个法龙拢睏袂去，啊然后吼、哦、天光啊吼、哦。迄个法龙都咧埋怨，讲大师你哪会咧困，拢困到咕咕叫。伊讲哪有影？我看你诶吼，迄身躯迄落迄跳蚤咧烧焦，焦到一只脚骨断去吼，点啊伫咧花甲痛痛痛哦。法龙讲敢有影？伊讲无影，你看你诶椅仔骹。看到真神啊，直接跳槽断脚。跳槽怕有阿难做。所以那个定哦，不是在外表形象，你外表形象哦，比石头啊，比球啊，也不见得是定。我内心多等咧胡思乱想，所以那个定啊。不在外表形象，是在内心。哦，所以进入三昧啊，正定，那个进入正定，哎，那个是要功夫啊。那么这个功夫也就是从我们专一而来，能够哦先专一的，不要胡思乱想的。哦，你能够这个数息呀，看你的呼吸，安尼嘛专一。啊，专一到尾啊时阵哦，伊就直直定啊，定就直直造出来。啊，有定了哦，就。有智慧，哦，智慧，伊就家己会造出来。啊，即马智慧造出来，伊会帮助定。啊，定啊，定愈定力吼愈深吼，智慧哎，佫愈多，互相帮忙。啊，定甲慧吼，才变作一体，转合作一体。啊，所以没有定就没有慧啦。你若心诚浮躁，没有智慧啦。哎呀。他说：“有智慧一定有定，所以佛学啊，戒定慧，戒掉凡尘的万事，戒掉，然后定慧就出来。佛学，啊，你讲不爱，拢要来参加翻书哦，定慧都没有了，啊，你就不学佛了。所以佛学戒定慧，菩萨六度万行，然后呢？”必知佛十二因缘，然后阿罗汉、四谛法、苦集灭道。这个修什么法，成什么果都有啊、哦。好啊，不多等啊。好、哦，我们讲到呢，这个第三章了哈、哦。这个第一章呢，就解释啊明德；第二章呢，解释心明；第三章呢，就解释哦止于至善。那么止于至善呢，就诗曰：“当机千里呀、啊，为民所止。”哦，就是呢，这个当机千里，哦，就是我们住的这个国都啊，我们住的这个土地呀、啊，住的地方哦，非常宽广。都是呢，人民啊所哦停止的地方，哦止于至善啊，这个就是呢，从无极然后有天地以后啊，哦啊整个这个天地都是我们人在住，嘿啊，所以我们了解哈、哦，从我们呢，哦那个无极从呢原来本来大家都是佛，原佛子，原来都是佛，然后落入啊现象。啊、落入现象、哦、有这么多，一本就善于万书了。啊，这个万书本来就是一本，哦，啊，我们止于至善呢，就是要呢了解这么多、这么多、这么多，都是一个根本，哎，这样才能够呢止于至善，哎，不然呢，我们哦都是在对待之中，不能到达，不要说至善了，连善都不容易。哦，所以我们呢了解说，当机千里啊，为民所指。哦，这么广大的地方呢，都
都是人民啊所要记住的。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哦，这个是讲我们身体里面啊，身体里面啊就是邦畿呀、啊、千里。那么这个为民所指这个民啊，就是我们哦哦这个佛性的里面的心明啊，它要停止的地方。那么诗云：“民满黄鸟啊，止于秋雨。”哦，这个秋雨呢，就是那个山脚哦，四木啊，茂哦密茂之处，哦诶山诶，诶哦诶安尼有较悬诶一点诶山啊，有树啊，哦啊去住伫诶诶树啊，诶安尼做一个啊吼，迄个树啊，鸟啊树。那么子曰：“孔子看到以后呢？”他说呢，这个鱼子啊，知其所止，哦，何以人而不如鸟夫啊？这个壳哈、哦，就是以前啊那个哦，古时候的文字比较少啦，它是何如何的意思啊？哦，何以人而不如鸟夫啊？为什么我们人不如鸟？哎，就是这个意思啦。所以哦，这个鸟都知道要止在什么地方。为什么我们人都不知道呢？哎，就是这个意思啦。这样大家听有意思吗？哎，就是说鸟啊，它就会想要赶紧休回去收的啦。啊，我们人怎么都不想要倒回去人的本来的收的啦。哎，我们现在都来凡世间哦，来哦，或者旅途哦，来去佚佗啦，啊，都不想要回去收的。有想要回去吗？也没啦，外面真好去佗咧。你看现在国内去佗到无够，要去佗到外国去咧。哦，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凡尘呢，我们都是过客，嘿，一个哦旅途上的过客。啊，这哦凡世间是旅馆，嘿，暂时给咱住。啊，咱卖改动作吼，吼、哦、是永远的所在。你看咱今麦了嘛呢？投入什么？紧嘞买厝，嘿，啊，得来买较都会区的吼，啊，较有价值的。然后咱的身躯就去予迄厝北去，因为要趁钱来买这间厝，啊，身躯去予钱北去，吼、哦，啊，直直趁到吼，啊，钱够啊吼，再把厝买起来。啊，人不老啊！安尼，咱敢有想要转去？啊，厝若买有啊，好、哦，迄你看咱人有百岁长哦，常怀千岁忧。一间安尼起了无坚固，倒来足坚固，还要住一千年呢？是不是安尼？我这都没处住，真的是一无所有了，顶也无爸母，下下骹也无母囝，中也无财产。兄弟姊妹，兄弟姊妹各有各的家事。所以哦，我们就是要了解凡尘啊，一定要哦，爱感恩，要知足，哦，知足，啊，知足就常乐，时常就足快乐，哎。所以哦，各位不能埋怨，因为各位都比我多。以后你要埋怨的哦，你要想到我。最起码都胜过我了，哦，还没说别再埋怨。可能无影。啊？无影。无影。嗯。你收了钱钱，开几多钱的，拢嘛算过只来赚的。对。所以吼、哦，各位姐妹，咱为迄句吼无影。迄、那个吼、哦，就是真理，咱要追求的。你得要有实在，然后吼、哦，才有一个影。
有无？嘿，啊，咱即马拢无所住啊，拢真的真空啊，无影对无？咱单位吼，有影无？有哦，有哦，有影哦，啊，得一定有物件啊，才有影，对无？嘿，啊，你看咱人头嘛拢有影。迄日头照落来吼，啊，这个人若无影，迄个就是鬼啊。第三章对吗？那么人民住的地方呢，非常宽广啊，那都是我们人啊所要、哦、住的。可是它的含义啊，当地迁移为你所指啊，就是讲我们那个真心佛性啊，从塞以啊整个宇宙虚空，全部呢整个啊都是佛性，整个啊、哦、啊，所有的这个空间啊都是我们的佛性。啊，咱拢唔知影，就是佛性哦，细细安尼。那么诗云：“名满方鸟”，哦，这个孔老夫子呢，他讲说这个名满方鸟，名满方鸟呢，哦，那个叫声啊很小，哦，小鸟叫声很好听。说呢，止于秋雨，他呢知道啊，停止在哦那个秋雨，秋雨呢就是三角。哦，那个树木茂密的地方，哦，就是都在鸟啊巢啊，哦，这名满方鸟呢，伊拢会样大。那么子曰，孔子就讲说以此啊，知其所止。说呢，这个鸟啊，都知道啊，停止在什么地方。那么何以人而不如鸟乎？这个可哈、哦，就是可啊，为什么的意思？因为古时候的文字、啊、比较少，所以用可来、哦、代表。他说何以人而不如鸟乎？为什么我们人呢、哦、还不如鸟、哦、我们人、啊、不知道死在什么地方。所以这一段的意思、啊、就是要我们止于至善、哦、第三章呢就是止于至善。第一章呢心明，第二呢、哦第一章明德，第二心明，第三呢就止自善，要我们呢都能够
啊，直到这个无极，无极啊就是自在，哎，就是没有对待，哦，完全都是一体，完全一体啊才能够呢啊是自在，有对待呢都不能够到达自在，哦，那个善都还没办法，哦，有对待了就不行。那么诗云，哦，木木这个文王，于去续见子。这个呢，木木，哦，就是很这个深远的意思，哦，木木文王，这个呢，文字啊是在解说，哦，说我们古时候的一个圣君啊，文王，哎，他用很小的地方来治理人民，然后呢，把人民治理得非常好，所有的哦诸佛呢都归下，然后整个、啊、天下都太平。那、啊、其实这个含义啊，哦，就是讲我们那个佛性，哦，文王就是我们那个真心佛性，哦，我们的真心佛性啊，非常的深远，哦，深远的这个佛性啊，乌屈须净止，这个乌啊，就是一个哦赞叹，去呢就是继续的意思，须啊就是光明，就是哦继续往着光明的地方啊，哦净止。到达那个地方，哦，非常对自己的佛性呢，啊，这个能够发挥它的光明，而且充满虔诚真敬的心，哦，无屈须净止，全部呢都在讲我们自己本身呐、啊。当然文字方面呢，又借着哦那个啊古圣王，哦这个古时候的圣君啊文王来讲，哦说木木哦这个深远。它能够呢影响到整，哦，整个这个天下太平。那我们的佛性呢也一样，可以影响到我们哦，啊，不管是有没有现象，哎，都整个呈现了，哦，非常祥和的整个这个世界。那么底下呢，啊，就讲它的这个功能作用，说为人君呢止于仁，哦，我们啊为人君。啊，就是地位高的话，那么就要在哦这个啊权方面啊用功夫。那么为人臣，假如说我们是在下位的话，就止于敬，哎，就是呢要有那个哦尊敬的这个心。为人子啊，止于孝，哦，当人子的话呢，就要有这个孝心。哦，为人父啊，止于慈，哦，为人家的这个父亲呢。哦，就要慈爱，以国人交啊，止于信。那么跟国人相交呢，啊，就要有信用。所以我们就得了解啊，这个哦，都是呢啊，皆有所指啊，有一个哦应该的一个方向目标。这个就是了缘的方法。我们为什么会落入凡尘呢？就是有缘，有因缘。有因缘、啊、才会落入凡尘。假如说我们把这个落入凡尘的因缘全部都已经了，那我们呢就跟整个宇宙虚空呢是合为一体，哦，是不用呢哦在凡尘受苦。那要来呢，我们就可以化身来，哦，不用受业力啊把我们推来，哦，所以这一段呢就跟我们讲说，我们在凡尘既然有现象的。啊，就有这个身份地位，哦，就有我们应该做的事，那我们就哦，这个该怎么做就去怎么做，哦，哎，这个儒家呢，他都很明确的跟我们讲这个序幕了，竖其位啊，合其，哦，我们怎么做了就怎么做，不要超越，哎呀、啊，这样呢就叫了缘，那个缘呐、啊，我们造的那个缘。所造的那个业因的缘已经全部了了，哎，就不欠，不欠了，本性就光明，它、啊、光明的就跟呢，哦，大地合为一体，那么合为一体了以后啊，哎，我们就成就了。那么诗云，哦，三比其喻啊，立子一喻，哦，这边呢，啊，这个，哦，这个魏人在称赞啊，这个。赞美武功，哦，就是呢，
那个文王、武王哦。那么这边呢，其实它的含义呀、啊，文字的方面呢、啊，各位可以回去看哦。李子书都注解得很好，他或许把李子书的意思哦，把它浓缩开了一下。哎呀，文字呢，各位拿回去看都可以。这边呢，啊，是在讲哦，占比奇遇啊，历史意义是呢，佛所居住的地方。那佛他是没有形象，可是现在既然我们落入凡尘啊，就有形象。哦，那么奇遇呢，就是啊，这个水边，形容呢，我们这个水汪汪的眼睛。栗子依依啊，就形容我们的眉毛，我们眉毛呢就好像栗子，那栗子因为是中空哦，所以心呢虚，能够容物。那么这个有为君子啊，就是我们的主人翁，他呢文质彬彬哦，所以有为君子。那么如切如磋如琢如磨呢，这个就是表示说我们这一位君子啊，他出不来，没有办法出来，所以我们要切磋琢磨，使他能够呢呈现，呈现了以后呢，哦，色息呀、啊，哦，现息，他就呢很哦，这个很严谨，然后很英毅，哎，很这个威武，很看起来呢非常的，我们说呢啊有这个威仪。哦，那些全部啊啊都呈现了，赫兮先兮呀、啊，哦，很显赫，啊很盛，哦那一种容貌呢，啊非常让我们，好像那个三十二相，佛的那个三十二相呢，让我们都很羡慕。那么有回君子啊，终不可宣兮，就是这些文质彬彬的这个真心佛性啊，哎，终不能啊让我们忘掉。哎，人啊，一看了以后，都一直想念，一直呢想啊去追求，哦，如切如磋者啊，哦，道学也，哎，就是呢，我们要呢，哦，了解这个切磋呢，就是道学，我们要复合以道，哦，佛性呢才能够整个呈现，琢磨呢，哦，就是自修，自己呢修自己的。哦，这个品格哦，能够自修，切磋琢磨哦，这两面呢都是自修。色兮现兮呀、啊，哦，就是这个很严密跟哦那个武艺，哦，循例就是戒慎恐惧呀、啊。这个意思说，我们的觉性啊，时时刻刻要保持觉，不能使它呢产生不觉。哎，因为我们呐、啊、产生不觉了，所以才造业。那时时都觉呢，就是要循地，要色息现息感，哎，息息爱地感，哎，有迄个地感，啊，咱就袂做唔对。哎，刚才你拄只讲诶，拢咧看中迄阵佛，安尼啦，安尼就叫做地感。哎，你呐，哦，心无住啊。心神无定，哦啊，不管是家庭也好，还是讲九天庙也好，哦，咱佛堂也好，哎，然后你对着佛，哦，对着佛像，然后你对佛像的眼睛哦，你对着他看，很虔诚的哈、哦，这个对着他看，这整个心呢、啊、就定下来了。重要啦，我们、哦、一定了、哦、智慧就有、哦、觉性就在，不觉就消失了，就不会胡思乱想，不胡思乱想、啊、就不造业。我们大部分都是胡思乱想开、哦、胡思乱想就是不觉。为什么胡思乱想？不知不觉。为什么不知不觉？真如不守自性。什么不守？不修、哦，不色兮现兮呀、啊，哦，不循例呀、啊，哦，所以就啊，让这个佛性产生不觉。那么赫兮先兮呀、啊，威仪，哦，就是我们能够发扬我们自己佛性里面
它的本身功能啊，那个威仪啊就呈现。那么有为君子啊，终不可先息哦，就是呢这个文质彬彬的这个身心佛性呢，我们只要呢一直啊能够保持这个觉性，那一定啊不会被别人所忘记呀、啊。人拢会甲咱记的，记会掉哦。先呢就是忘，不可先就是不能忘。那么道圣啊，德至善哦，这个就已经呢到达道圣，道呢很充盛哦。然后这个从这个道发挥出来的德啊，已经呢都至善，到达善的顶点至善，明知不能忘。这个明啊就是身体不能忘啊就是性，就是佛性所以啊我们的身体都能不能忘记佛性、啊、当然用文字来讲人民都不会忘记那个国王那个是文字啊，可是我们了解人民啊不能忘记我们佛性。所以先生，我们身体有没有都忘记佛性？时时刻刻都忘记没有时时刻刻把它启发出来，都忘不记的，不知道有那个佛性在的，所以就会告诉我们，说明是不能忘的，叫我们不能够忘记我们自己的佛性，你只是解释的都很好啦，或者把它这个浓缩来讲，这样听到有，还是较紧，要看回来再看，回去呢，把那个。再算没有说说到晚你都睡去了没有啊，因为这次他是这样说没说太清楚。这个李子师呢他都讲得非常好，因为这一段呢讲出来蛮长，我们呢就讲下一段开始好了。好、这个诗云：“呜呼，前往不忘。”这个呜呼啊，就是一种这个叹，很感叹前往不忘，就是呢我们以往过去的这一些前证呢，我们都不忘记。从文字来解说了，那么从我们这个现坤来解说的话，这个都是不生不灭的佛性。那么君子啊，贤其贤而亲其亲，君子就是我们佛性然后小人就是我们身体啊，乐其乐呢而利其利啊所以身体都是乐跟利所以这个要这个贤啊要做这个好啊，一定都是要信。那么持以末世不忘也这样呢我们从现分发挥出来末世啊就是人都已经不在了，可是呢这个他所做的事情啊大家都会记得既然小事的要说呢我们就记得说文王至德呢这个武王啊大德，至德啊就是德已经到达一个极点，如火纯青啊然后大德啊就是德非常大非常多非常大。那么文王呢成道成绩啊这个道武王啊行道，能够把道啊行出的出来，故呢孔圣云孔老夫子呢就讲说武王周公啊及达孝以夫，说武王跟周公呢他们啊都达到啊这个相，能够做到这个相，能够维持啊那个先他们先王的那一些行持方法，就是行道成绩的道，那就呢表示他都是孝。所以我们要了解大孝就是孝我们自己的身心佛性，小孝呢就是我们生我们的父母，所以生我们身体的父母我们当然要感谢，我们有这个身体才能够修道才能够成仙做佛，所以我们要感谢，把我们抚养长大很辛苦的。可是我们要了解我们这个佛性
哦，我们都不知道去把它呢，哦，笑，我们都哦，把它忽略了，哦，不知道笑，所以我们要大笑，就是要成仙做佛，这个就是大笑。哎，那我们家哦，这个身体的呢，在家里的父母亲呐、啊，哦，也是要，哦，要呢孝顺，哦，可是一定要顺着呢这个真理。不孝者啊，哦，善忌人之次，这个孝呢，就是要忌成忌呀、啊，哦，那个我们人，这个人就是天地人啊，哦，三才之一，跟哦天呐、啊，天地其间的，不是我们这个凡人哦，现在的这一些我们所共事的这一些人，我们现在认识的人啊，都不知不够资格。哎，那个天地人，那个人哦，三才之一呀、啊，那个品格是非常高，哦，是非常跟天地啊齐间，哦，非常高品格的，哦，所以善济人的那个人呐、啊，哎，就是已经跟天地一样，哦，那么哦，这个让我们能够值得效法，所以善济人之次，哦，善呢，哦，济数人之次者也。哦，这个系数它能够行持，把整个道啊做出来，然后我们去说，哎，说怎么样哦，能够把整个道呈现在凡尘。哦，先王哦，成天之明命，哦，就是呢，他的这个先王成天承受啊，上天给他的哦，这个不生不灭的性命，所以我们也都是啊，哦。这个天命啊是未现，上天给我们的命就是我们的本性，所以那个叫哦天命。所以我们了解哈、哦，天命就在我们身上，哦，天命是未现。那么负大任啊，以两肩，哦，负这个很大的责任，这个两肩哦就是天地啊，哦，我们呢负着很大的哦这个责任啊，在天地之间。能够呢，哦，这个，叫做呢，这个治理凡尘，把凡尘哦治理的哦非常的，这个让人民啊安居乐业，就是治理的很顺啊，风调雨顺。所以哦，我们就是了解，我们人呢就是要有这一种哦，能够调理到呢，让哦这个风调雨顺。那假如说我们人心乖舛，风不调雨不顺，万物不生，人就很哦水深火热，生活的很苦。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哦，圣人负责啊，就是要调理整个哦这个天地。那天生啊地养哦，那人呢居中来调理哦，所以都要经过人的调理呀、啊。哦，这个万物啊才遂，哦，能够遂顺而成就。所以负大任呢，以两肩，祭天呐、啊，立己，成祭的这个天呐、啊，哦，然后呢，立呀、啊，哦，这个吉则一个法则，哦，让我们人呢都能够效法，以化万事啊，这样就能够呢，哦，化导万事。然虽有先王之臣德。虽然呢有这个哦先王的存德，哎，这边呢就是在哦讲说哦这个文王虽然他的德很纯，哦完全呢都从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出来，那么必有后王之继德，一定有后来的人哦承继，哦接继下来，继续下来，哎，不然会断了。哎，越来，因为我们人都是有那个哦，那个习性啊，哎，很不好的一个习性，哦，慢慢的开始很虔诚恭敬，慢慢的那个恭敬的心就消失掉了，到慢慢的，哦，整个都没有了，就是这样，很自然的啦，啊，自己也不知不觉。所以叫无名。对，就是为那个样子。
哦，就是会慢慢的不觉，不知不觉，因为哦，这个身体现象产生了，不是哦那个心明。假如说我们哦这个哦日新日日新又日新那个日新啊，都是心明的话就不会了。可是我们哦没有，我们都旧明。哦，这个身体生下来第一天心明，第二天就救命，就救了。啊，我们都是用救命，不用心，哦，不用心明。所以哦，就大学告诉我们做心明，哎，就做心明，做心明就是用佛性来做了。每天都是心明，每天都是心，为什么没有显相？每天都是心明。所以各位呢，早晨起来就要说，我今天要做心明，就是要把佛性拿出来做心明，要不要啊？要。答应要就要做。有。哎，啊，身体喜欢什么哦，都去顺着身体，那就救命的哦。嘴巴答应的很容易，轻诺的关心哦。所以有时候就是要了解到，能够做心理就有所坚持啊。生理的事啊，哦，该怎么做你就坚持怎么做，那个就叫心理。哦，啊，你跟身体妥协了。所以那个密勒鲁巴哈，他就有讲，他说我们呢，这个哦，这个此心呐、啊，若为生所死啊，法性实相永难证，有没有？说我们的真心呐、啊，假如被我们的身体所支持、所支配了，哦，这个身体喜欢什么，心呢就随着它。那你这个法性实相啊，你永远没办法去证悟，就是永远没办法成佛了，永远都没办法修成，连修道的那个哈、哦、轨道都没有。啊，我们都这样啊，我们都是哦，真心被我们的身体所支持，有没有啊？哦，爱吃，去倒位真好吃，惊好赖哦。有没有？我还没走。没有是这样啊，好，对，好，我是或者是提醒大家哈、哦，说我们都不知不觉哈、哦，真心呐、啊、被这个身体呀、啊、所支持、所支配，哎，那我们哦了解了啊，就哎能够哦能够改变。所以修持的人呢，不能贪口腹之欲啊！哎，阿德也是，有哪吃吃会饱，阿无见食安得好啊？哦，那么此能呢，得昭万古啊而不没，就是那个德哦，可以啊，昭呢啊就是光明，哦，不就是非常光明？这个德啊可以非常光明，然后万古。哦，一直啊，承续啊，哦，这样一直承续下来，而不没，就不会死亡，哦，就不会消失，一直都存在啊。哎，所以我们现在哦，可以说整个我们现在整个大环境啊，哦，这个都没有德了啦，那你生活哦，哦，现实之下，哎，坏榜样给我们看。所以我们都没有了，哎，大家拢无啊，拢无去啊。故呢，奉亲哦，奉亲，就是呢，我们侍奉呢，我们的父母亲呢，一定要侍奉他的心，不是他的身体呀、啊，哦，而是他的心。哦，祭亲呢，祭祀。那么祭哈、哦，我们那个父母亲要祭祀他的志向。
那么他的志向呢，就是要众生都成佛了。哎，所以我们要从开始下来，到后面会变的。哎，后面有家庭事业，讲你得爱继承我的家庭事业，那个都不算了，那个不是，那个不是代天利己。哦，所以我们要了解代天利己呀，都是要众生成佛的事业。哦，那个事业啊，都是要众生成佛的，要众生呢都成为圣人，哦，都成为啊大仙，哎，这样才可以。那么先王首衔啊，我亦其啊这个其衔，先王他首衔的，我一样哦，跟着他哦，这个啊同的哦那个志向。那么我首衔啊，正先王之志也。哦，就是先王的那个志向，就是呢，希望啊众生都能够成就。那么先王所亲啊，我亦哦其亲，我同样哦去亲。哦，我所亲呢，正亲先王之德也。哦，就是先王的德，就是从道啊发挥出来，就是德。哦，先王之德，即呢先王是德。哦。成绩啊，先往的智德，那个德已经到达哦最顶点，最哦最善最美，所以用三个字真善美哦，就是呢智德。那么普化万民，用这样呢来哦普遍的教化万民，万民呢也都能够达到。人人啊贤知啊互信哦，贤就是全部啦。哦，全部都知道啊，恢复啊自己的哦这个本性。人人呢，先知啊这个自证，哦，大家呢都知道、啊、自己呢哦要这个自证。哦，人即各自啊自修，哦，就会呢自己啊修自己，这个就是哦很理想的一个状态。哎，可是我们现在的一些世界潮流啊，并不是这个样子。因为能够这样做的人太少了，哦啊，所以没有榜样可以学，哦，就呢啊被这个大环境啊整个埋没，哎，这个潮流怎么流行，我们就跟着怎么流行，啊、那个都是哦叫做无厘头啦，那个流行啊无厘头，没有理由啦。你看我们现在流行头发都是蓝色，什么理由？是不是无厘头？蓝色很好看嘛？他觉得很好看，所以我觉得在看在坐车的时候，这个感叹很多了。这看到坤道的头发，他本来就一个像那鸡母秀啊吼，哦啊他一个安尼。一直在整理呀、啊，他、啊、整理要归波哦，蛮久的时间整理好了，我看还是可以入修啊，也没有变化、啊。现在就是现在的人是这样，以前是为那乱村村跟地，现在那就是一定要，就是说不会安不容易，哈哈哈哈哈，希望人都是安，你看咱的所以我在说无厘头嘛，就是无厘头，前道也是一样哦。哦，这个因为师长到化妆室啊，这个他们这个都要哦洗手，然后洗手以后哦，就用那个水啊，再弄那个头发，啊把那个头发、哦、往上，水抹抹的哈，啊往上拉。所以大环境就是这样，然后穿衣服啊，啊，得安尼脚头有破一空，然后啊水，老一辈就看到，啊，摕上去补补的，他是点钢的呢，啊，然后那个下摆哦，佫无平。我讲我爱穿迄，啊，伊块布是无够着。
所以这个叫什么？往往说流行，所以我们不要跟着流行，那没有真理，没有道理的。哎，心中要有主见。哎，对呀、啊，然后真的，哦，很多都这个叫什么？有。叫什么纹身啊，纹啊，纹在那个手臂啊，啊有的哦没有纹，用好像用画用贴的，他会觉得很碎啊，可是我看我觉得很难看。跟他讲的话，他会说你 LKK 跟不上时代。不要跟上时代，跟上时代都要到地狱去啊，我们要到天堂哦，所以不要跟上时代，时代所流行所标榜的哦，我们不要去学，学那个哦都没有。所以现在你看整个社会哦，不伦不类啊，那个哦都很乱来，哦真的看的哦真的是，这个圣人出来都会摇头。孔老夫子叫生在现在哦，因为我们在那边来，阿那来干，咱在中间。哦，所以我们要自觉。哦，上天已经呢，大概普度了，都让我们得到。我们要知道很，哦，很珍贵啊。哎，要知道这个珍贵，不然呢，到了珍贵，什么珍贵都不知道。哦，能够使我们成仙做，我们都不要。哦，我们把自己的障碍啊去掉，就可以成就了。所以，我们呢，人人呢都要自修，得万民呐、啊，哦，乐先王之所乐，哎，万民呢，先王所乐的，就是呢，都已经呢到达都是佛的那一种境界程度。那么，忧先王之所忧啊，先王就是忧。哦，众生没有成佛，在受苦，哎，啊，那我们也跟呢先王一样，来忧呢先王之所忧，哦，忧乐皆受之以先王，哎，忧乐呢都一样，先王教之力，哦，而我，哦，自教自力，哎，教我们能够得到利益，然后我们也，哦，自己啊教自己得到利益。哦，自教自立者，正所受啊，先王之教力，哎，跟呢先王之所教力是一样的。哦，先王虽末，说先王已经啊不在了，而其呢大道大德啊，哦，可以与天地啊，哦，同齐，他的这个大道大德跟天地啊，哦，都同在，啊，都呢还在这个凡尘，日夜啊同明，跟呢。哦，事业一样，哦，普照啊，这个大地，万古啊，长高，哦，万古，哎，都呢，这个啊，很光明。然天王之自得曰离，虽天地之业啊，清净。哦，这个李祖师呢，都讲129600年，假如说已经到混沌了，天地已经清净了，而天王之德啊，还在，哦，他的这个。哦，德还在，就是道还在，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呢，都还在。哦，盖天地日月啊，亦复于先王之自得矣。哦，所以啊，这个天地日月还没有办法到达我们那个真心佛性的哦那一种光明。所以释迦牟尼佛曾经讲过，我们的那个哦佛性的光明啊，是百千个日月、啊。那一个日夜哦，一个日一个夜，哪比得上？比不上。可是我们都没有发挥啊。哦，太阳很亮，可是我们连一个太阳也都没有。哎，竟然我们佛性有百千个太阳，哦，那么亮。这个呢，就是这个第三章。那么第四章呢？啊，解释啊，这个本末本呢跟末，说听讼啊，吾犹人也，必也使无讼乎？
哦，这个听说就是讲安尼听人咧咧叫病啦，你赢我输，我输你赢咧。哦，那个听说，那有有人我甲人同款，因为哦不平则鸣。哦，咱若不平，咱一定会讲。你斗啊，就是不平，心里面不平，才会去斗。哦，所以不平则鸣。那么有言啊，必有事。你若伫咧讲，哦，咧讲的都代志啊。啊，所以哦，这个法身说法，如法所说，拢无话啊，拢无话才是真理啊。哎，有话啊，都有代志啊。哎，有话就有事。所以有话呢，就已经是二，不是一。那法身是一呀、啊，不是二。所以哦，必死，必也死无诵，哎，没有增诵，就是没有话了。没有话就恢复到哦，独一无二的哦。所以，哎，我们就是了解到哦，这个最好的、最理想的，就是没有哦增诵，无。无咧哦，咧烧生烧哦烧灭。那一般人不是讲要沟通吗？现在不是说都要跟沟通，譬如隧道什么，就是我们要，其实我们有什么看法要跟老师沟通吗？那讲这个，他到底要这个是程度的问题呀、啊，程度的问题。这个已经到道体呀、啊，到独一无二的哦，这个真心佛性本体呀、啊，大家都已经到独一无二的本体，大家已经在本体之中，还要沟通吗？那后面的问题是说，是在家庭还是在道场，还是要看人在做沟通？对啊，我们是说先了解本体。了解了以后，我们才知道怎么样去沟通，才知道怎么样是正确。啊，怎么样呢？哦，有时候我们自己错了，自己都不知道啊，还这个理直气壮的跟人家争啊，自己造了罪都不知道啊，还以后这个哦，得意洋洋。所以先了解到独一无二的真理，了解真理了以后，那个沟通是属于说不了解，不了解呢才需要，哦，需要互相之间呐、啊、沟通，哎，然后在沟通之间呢，我们也是要循循善诱了，哦，知道他能够接受的程度，然后到那个程度啊。哦，先做，做了以后，又把它引导更上一层，并不是说一下子就马上要到哦到达最理想的状态，那个叫沟通，所以叫法无定法。那个，那可不可以请刘讲师在那个净思共推哈、哦，是在《六祖坛经》里面的六祖所讲，就是呢，我们一般所说的哈、哦，集思广益呀、啊，就是开会。那或者哈、哦，最记得老先生这样讲，修道哪有开会？就是开会，啊，开会呢，就是净思共推。他、啊、转家闲远、啊、就是跟道越离越远，道、哦、不能够、哦、商量，道是一个绝对体、啊、不能够商量。孔老夫子的弟子、啊、不是说夫子你的道太高了啦，把它降低一点。然后孔老夫子就讲，他说梁龙啊，哦，能降未必能顺，梁公能巧啊未必能顺，
他说一个农夫啊很会种田，可是他的收成啊不一定很多啦，他很会种田还要配合天时、哦、还要配合地利，他很会种田偏偏遇到台风，你看刚好这边晚会去拄着风吹，我啊拢怕水，你修行拢无啊，哦，所以你两农你外劳，你外劳种都无效啊，所以两农能嫁未必能射，射就是收获了吼，嫁、哦、呢就是呢种植了，啊两工能巧，哦，就是你会你做的哈、哦、工作啊，做的那个成品非常的精密，非常的哈。哦哦，让人喜欢，他未必能顺、啊、就是说不一定人家要，就说了，或者做一个比喻，可能也不很恰当，不过大家听一听、啊、现在哦，不是很流行这一些哦，四位式的这一些手机啊、相机啊，哈、哦，还有很进步的这一些电脑啊，哦，这个良工都很巧，可是未必能顺啊，我都不买，我都不买，这样懂意思吗？当然或许不是说要走后退啊，只是做一个比喻哦，给大家知道了。好像那个哈、哦、万年青啊，剪掉以后啊，然后去把它绑起来远远的哈、哦，然后一层一层一层，它花出来不是很漂亮吗？哦，那个叫良工能巧，但是未必能顺，我绝对不要。为什么？因为它属于阴的。各位姐姐，家里不要摆太多，你摆太多对你没有帮助，有伤害。这样懂意思吗？所以说哦，我们要是要了解到。一定呢要吼、哦、顺着真理，那么你真理一定要认识，你认识了以后，哦啊虽然吼、哦、你按照真理做，并不是很顺，那也没关系，最起码你心里呀、啊、都哦都没有瑕疵。那假如说我们哦降低了，我们降低自己的哦那个道的那个标准。来复合现象，请问他倒会承认我们降低了？说好啦，我那地理，我那地理降低啦，会吗？要成佛唔成佛是你家己的代志啊，我就是安尼，先懂意思啦吼、哦。所以我们就是吼、哦，一定要自己提高，不能要求吼、哦。那个啊，那个道降下来，所以孔老夫子就很赞叹颜回，他一样哦，问颜回同样的问题，说我们哦又不是老虎，又不是那个独角兽，为什么被人赶到这个野外来？哦，颜回就跟孔老夫子讲，他说我们哦就是一个哦四农工商的士。就是哈、哦、万民的一个首，我们一定要有方法让万民哈、哦、来遵循来修持。假如说我们提不出来，是我们的耻辱。那假如说我们已经提出来了，所有的国王知否都不采用，那是他们的问题，不在我，我们哈、哦、没关系。哦，虽然被人家赶到这个野外来，关在野外没得吃啊，哦，我们都哈、哦、都问心无愧了，很光明的。孔老夫子说：哦，哦，你若有钱哦，我给你做官阶，你看看，这个记载的很明确啊，讲哦，时而有财啊，无畏无财，有没有？讲你若有钱，我给你官阶。你看他很赞叹，就是赞叹那一个，哦，那一个认识对道的一个认识，那个情操。
对啊，啊，都所有地主啊，拢讲，啊，咱那啊，孔老师，伊一个一个问嘛吼，一个一个叫伊问，啊，伊讲孔老师，你都道太高了啦，哦，安尼无法多做啊，咱唔只互赶来只野外，哦，啊，无通啊食，哎，啊，一个一个问，用甲圆回，圆回讲的哦，就叫心理出来啊，伊讲这现象，这唔免吼，唔免在意啦，现象吼。都是因缘际会，佛学不是讲吗？这为何来？这个叫做众缘法，众缘法所产生的啦。那凡尘的所有一切啊，都是众缘，众缘所产生的。可是吼、哦，这个当下吼、哦、就是如来，经历的是一家啦，如来的是一家啦。哦，这个声吼、哦，不是为声就出来，嘛不是为道就出来，嘛不是为空中出来，嘛不是无原因出来，都、就是有这么多因缘社会才出来。哦，这是众缘法，哎，咱嘛是同款，咱的身体。哦，嘛都爱有天地的物质，啊有父母结婚，啊有遮侪姻缘，咱才走出来。安尼知无？叫做众缘法。啊，咱今嘛知影讲这个法，你已经见到这个法，就是见到如来。我姐都说，你那圆圆哦，头发蓬蓬，领悟道理。为什么？婆他讲说这一个哦，过去式啊，摄受不住，伊家吸袂掉；未来式啊，摄受不住，吸袂掉；现在式哦，摄受不住，吸袂掉。三世，过去式、未来式、现在式。拢吸袂掉，啊！既然三世拢吸袂掉，就无生，啊！无生吼、哦，就无死，啊！无生无死吼、哦，就无来，啊！无来就唔免去，无来无去就无登，啊！无登就无上，无登无上就无一，无一就无，无共款。这是释迦佛祖吼，甲舍利吼教，我拢提出来搬出来讲，因为我伫这内底吼，哦，我安尼想足久的，讲哦，这佛师有够厉害呢，我都讲一个字，伊讲卡输我那尊意，众生拢幸福啦，卡输我那讲吼无共款，啊，即马菩萨还佫真烦恼，伊也袂行。所以不依不依，啊，那来讲登去，佮拍到有啊，啊讲上，你看今嘛无声，所以既不断也不长，啊也没来也没去，啊也不生也不灭，就是如来，有看到无？咱来讲哦，我某某人看到哦，哎，佛祖现身了，看，那个要给他信心呐、啊。各位天贤，若无所见呐，即是真实的见你如来，见如来就是真的都没有了，什么都没有了，真空妙有，那个叫如来。你若有所见呐、啊，叫做邪见。那个都是假象，假的，真的不变。啊，你有形象就会变啊，所以那个有形象就不真。
有形象都是假，没有形象才是真。啊，所以我们的佛性没有形象才是真。啊，要追求的我们偏偏不追求，啊，不用追求的哦，我们偏偏很在意呀、啊。所以佛说我们颠倒众生啊，颠倒，该注意的都不注意，啊，不该注意的哦，注意的噶呢。老一辈的讲，想的不白哦，啊，唔想的看到会老。现在就很少人讲这个话。哎，那个痒的地方你不抓了，没有痒的地方你把它抓到流血了，这样懂意思吗？这是该努力的不努力啊，不该努力的你很努力，结果都没用。那、啊、我们众生也是这样。哦，你看大家拢逐天吃泡面，泡面。哦，肿哦，直直肿哦，安尼直直烧生哦。在创啥？应该两字尔啦，生死。生着去死啊！赶，你赶要创啥？赶死。虽然比较难听啦、啊，可是很切实。那就不会了。你不会生气，他嘛不会关心。我们就是要学这样啊。在五岁之前、哦、他整个的出来的、哦、都是佛性，五岁以后、啊、就落入我们、哦、已经落入我们那个前世累世的因缘的、哎啊、在五岁以前、哦、整个都要死、哎、有的、哦、大概啦，他这个能看啦，能看到、哦、佛菩萨你也快啊，像那个罗美那个小女孩啊，以前都是看到那个哈、哦、弥勒祖师啊，看到老我们那个老师啊，哎呀、啊，都他都能够看到，现在都没了，起码都，哎，他都能看到啊。所以我们用两个字来讲，天真。啊，我们都不天真的啦，我们都还假，又是还又是假，哦，落入凡尘，它、啊、都是假，在生活之中嘛，哎，打个龙转金。所以这边呢，哦，这个叫。无情者啊，不得尽其辞。这个无情者呢，就是讲无影、无影的代志啊，无真正的代志哦，袂使有话讲。啊，咱即句啊吼，系啊，去用大家拢服的讲。你看咱单位吼，有影无？有影无？啊，都要有事实，啊，唔叫影，哦，有事实，啊，叫影，是不是这样？啊，有影无？啊，咱今嘛无事实哦，嘛讲噶吼，所以这个叫虚幻的，哎，古时候哦，就跟我们讲，无情者啊，不得尽其辞。就是讲，若无影的代志，你袂使讲；无的代志啊，袂使讲。你看这吼、哦，容不容易做？本来是很容易的啦，
可是现在的社会叫我们哦，为了要利益，为了要减少一些哦苦难，咱得爱哦讲谎言哦，这个无情者啊，有其耻，是不是这样？所以我们读圣贤诗啊，所为何事？真的哦，唔知讲哦，啊，都读咧读咧，啊，都做都唔知咧做啥咧，哦，所以我们就是了解。陈阳哦，这个李子呢，一直哦鼓励我们三个字啊，诚、恒、坚，只要诚心、恒心。跟艰辛啊，绝对可以成佛哦。那三个字也很容易记嘛，成。我们人哦，成啊才能够久。只要你诚心的哦，哦，就能够怎么样，很有效的很久都还在。哎，更加顾得比嘞，就是因为诚心哦。啊，我们恒心。才能够成就哦这个事业，你要有恒心，然后要坚定的心，不要遇到挫折困难的变了。那么大卫啊，明智哦，大卫就是呢，我们要哦这个哦卫记啊，大大的卫记，明呢、啊、就是身哦，智呢就是性。哎，就是呢，要呢，知道说我们的身呐、啊，哦，不能让它，不会再可以做主张了、啊。然后我们的这个佛性呢，不再哦，不改开化，哦，所以大卫明智，慈为之本，安尼呢，这是你啊，你怎样根本呐、啊？这个或许。也说好几，因为我们讲了好几次的大学了，哎呀，好几次都不一样。角度范围了哦，就很宽广。哎哎，你妈妈呢要要要小字的也讲，我们就讲哦，说圣人之大化哦，圣人呢要。哦，大大的教化，使所有的众生都成佛。那么由此呢，可见一斑了、啊。就由这个哦，要我们呢，都能够呢，知本，知道根本。我们的根本就是佛。哦，我们呢，本来就是佛。哦，你再跟我这个万佛住，原来拢佛的。哎，我们都是佛，本来就是佛，只是我们自己哦，哎，造了业才落入凡尘。那么以无为化事哦，无为呢就是我们的哦那个佛性来呢教化哦这个凡尘，那么不言呐、啊、教民哦，不言就是不用讲话，就是用身教，所以最好的哦就是不言哦，不用讲话，用身体哦哦去呢教化人民，所以或者讲说。哦，假如说跟你生活在一起啊，你就用身教，不用讲话。假如说是一个人不知道以后会不会再碰上，那你就跟他说言教，哎，言教跟身教哦，就这样哦，我们就可以运用。那么大化普及啊，万民自治焉，哦，这个就是整个、啊、大环境，哦，整个潮流，哎，大家都发挥本性了、啊。哎，像说我们呢到这个西藏哦，我们去旅游啊，我们就会被那边同化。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很淳朴，啊，大家心地啊都很好，都把那个最好的拿出来招待客人，哦，不好的留着自己吃，然后他们也不用关门，哦，啊，都精神生活很富裕的，虽然物质哦很缺乏。可是你去了，你就会感受得到，哦，跟我们这边刚好相反，我们这边物
物质很富裕啊，可是精神很空虚啊，这个人心啊很奸诈，他们人那边的人心很单纯啊，很单纯哦，你看他呢，这个已经活到哦，这个八九十岁了，都哦老阿伯啊，哦老阿公啊，啊你把他照相回来啊，那个脸啊，就好像那个小孩子，为什么会那样？就是单纯，心啊都没有弯弯曲曲，所以我们在讲直心就是道场，你在那边就可以看到。直心就是道场，哦，然后我们这边要直心哦，咱都唔甘愿啦，我直心我就要红欺负，马上吃亏啦，所以我们要跟着哈、哦、一句话，谎人之心不可无，你说你看麦，只有这句吼、哦，把咱夹掉的吼、哦。初心那走会出来，是不是都事先要预防的？他、啊、有没有初心？哪有初心？所以大环境，这个就叫大环境哦。所以整个哦，普化，你看这边哦，万民呢自治的大化普及呀、啊。哦，那个呢，就是整个大环境，大家都要这样的。大家都没人在吼讲白话，我们都不敢讲。像到一个地方，都很干净了，你有这个垃圾，你都不敢丢了。天气是刚刚给挡了，不敢。你就会哦留在这个手上，哦放在身上。啊那规个拢垃圾里头啊，你给这都是挂。哎呀，给蛋一挂，都是说给蛋，都也蛋的。那么在未普及大化之前啊，纵有增送者，哦，还没有普及大化的时候啊，纵然呢有这个增送，哦，圣人啊明德昭著，圣人的哈、哦、那个明德，就是从道而发挥的。哦，那个明德昭著，很显明的，很光明的，很显著的，哦，如日月星天，好像呢，哦，这个太阳月亮在天上那个样子，哦，非常光明，哦，照临万物啊，无微不至，所有的万物呢，它都照，哦，这个无微不察，都能够呢，哦，察觉到。如天地呀、啊，之善，哦，这个华善恶，哦，都能呢，天地呀、啊，能够呢，善华善恶，哦，这个善啊，能够加赏恶啊，惩罚，丝毫不爽啊，都哦，逃不过呢，天地的这一些制裁，所以哦，我们要了解这个哦，因果的定理呀、啊。那讲哦，我做拢无人看，免欢喜啦，果报都在后面，绝对啦，没有说吼、哦，你做一做以后没有果报的，除非你真的诚心忏悔，不然一定能接受哦那个果报。那么无哦情实者，没有实情的呢，安能啊尽其此乎？就不能讲话。哦，你讲出来话呢，要人骗哦，哦，你骗的贵人，骗不贵天地。那么是非判清，哦，这个是非啊，都能够判清的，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哦，天地的是非判清，哦，曲直分明，哦，弯是弯曲的，是直的，都很分明。使赠送者啊，贤知圣人之威，都知道呢。哦，这个圣人的威德，感叹啊，圣人之德，哦，就会学呀、啊，就会哈、哦、啊，这个把自己的不对呢，哦，就啊改过了。那么虽始为赠送，虽呢开始的时候赠送，终归已啊无送，哦，最后啊就没有了。
哦，故师教矣啊，鲁国在鲁国呢，哦，师教三月啊，最大志业，才三个月哦，哇，整个呢，哦，整个国家都治理得很好，哎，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哦，这个有钱病的人啊，他要行功立得很快，就是这样。哎，阿兰姐哈，哦，阿姐她第几里步，第几里步，你步三个月、三年、三十年嘛不好。哎，阿、啊、你有为了有身份地位，你明天外大家拢做吼，阿、哦啊、就很快大德顿化。嗯，阿兰都爱小德专了。好、哦，哎，没关系呀，各有各的因缘啊。那么安用善理折送而治民夫？所以呢，就不用哦，那个哦，折送之名哦，不要呢哦。他的意思就是说，不用哦，在那个设立一个哦，哎，那个法院呐、啊、来审理，不用从哦我们那个佛性来治理呀、啊，啊就很理想。那么此乃圣人亲民之次功，这样呢，这个圣人呐、啊、哦，他呢就过这个亲民，这个呢就是。啊，这个第四章解释哈、哦，这个本跟末。那我们呢，这个第五章啊，哦，解释格物致知。哎，我们呢先休息十五分钟，后再来讲。
那么必须呢要从根头根源哦隔心物，隔除啊我们心里面的这个东西。那么心之源哦，吃之性，我们的心的本源啊是从性哦而来，心乃性之哦这个灵苗也哦，心啊就是性的灵苗。那么心物啊是脏，我们呢啊大概呢在凡尘啊都有哦，都心啊有物啊哦这个障碍。那么一体啊性物啊是脏，也就会障碍到我们哦啊这个本性。那么心物变化哦瞬息万千，哎就是呢变化的非常快。那么总觉不外呢贪嗔痴爱，所以呢、哦、总归来讲，我们心里面的东西啊就是贪嗔痴爱。贪哦是中啊指欲，就是我们的这个欲望。那么欲啊本失前，这个欲啊就是我们自私的哦那个还钱。那么以后天的私情啊哦睡灭先天的功理，哎，所以呢我们不能有贪。那么自信呢哦安忍不受其牵扯，我们的这个自信呢就会受这个贪的这个牵扯，而偏僻呀、啊、哦欲欲我也，就偏僻在一个角哦，这个嗔啊啊嗔中指身份，嗔啊就是我们想得到得不到呢，哦，然后就生出来的，哦，嗔中生愤，那么愤极呀、啊，哦，生恨，嗔呢，愤愤，哦，上面那个字啊，程度是比较轻的、啊，下面这个恨的字啊，那个程度就比较重，哦，较重，也顶多较重。那么悉知世间之事啊，世间的代志哦。不如轮厌哦，无按照咱的愿望啊，十有八九，十行内底吼，八行九行，拢袂当吼照咱的愿望。遇啊逆境啊，而不容忍哦，遇到逆境不顺着我们的心的逆境呢，袂当容忍哦，则哦怨天尤人的心起呀、啊，就会怨天尤人。这咱的哦，人拢安尼啦，大家拢哦，袂顺，那就怨天尤人。那么此心已起，哦，一份天之不平，二份人之不公，哦，这本讲天无平啊，啊人无公，唔知影讲是咱家己做诶，我们自己造的哦，啊自己去接受。则自信呢安忍不受其牵扯，我们的自信呢就会受其牵扯而避散、哦、我们的整个、哦欸哦、心性都故意给它脱起来避散起来。然后呢这个吃啊、哦、吃则啊相因生啊奢，吃心啊，以功名，痴心以富贵，痴心则呢高望也。哦，我们痴啊，就是高望，拢要看管啦，去看管的叫做痴。那么痴想、痴心妄想不能如愿，哦，则生苦恼，对，生这个哦苦恼出来，由是呢，最焦急傲人。这个骄傲自己，我们内心呢都有一个哦骄傲的那个自我哦，然后都会看不起别人。那么忠心哦，这个忠心人心也立马哦放荡无重，咱这个哎心哦，跟他搞，跟他背哦，就搞造，就搞变哦，啊我们呢都放荡哦啊。跑到呢无踪啊，还在找到位置，莫能恶也，就是袂当改哦田忌啊，袂当改周忌。
如是呢，则自性安忍，不受其牵扯。自性呢，一定会被他呢，哦，这个牵扯影响而流荡，哎，就会哦放大，哦，妄理呀、啊，不生哦以爱焉，哎，这个妄，哎，就是哦不实在的这个迷难。哦，我们呢，这个不按照呢这个正理来的话呢，那个叫迷难。那妄理呢，哦，就不生于爱也。那么慈爱呢，归人人博爱之爱，不是那一种哦，那个矜持哦，那个爱的那一种爱，而是施爱。所以哦，才有讲说爱不重，不生娑婆。诶，咱这个爱哦，心重，而且是这个世，是这个哦啊，红尘啦，咱这条做红尘世界哦，这个南翔波州啊，哦，红尘世界在生，就是拢哦用这个爱，树林的爱，乃血亲的哦爱哦生色。破例之爱，哦，爱这个声，啊，搭在音响，哦，啊，甲物件，利益，哦，这爱，咱的爱是安尼啦，唔是伫咧吼，哦，互人会当过去安居乐业的爱，所以吼、哦，迄个出发点啊，完全拢无共款。咱爱则忘也，这个爱吼、哦，就是唔是正经的，哦，是迄、那个。啊，真理真道，命中呢，哦，无应分啊，之生色，咱的命内底吼，无迄个应该得到的，哦，咱的本分内底的命甲性，命中呢，无意中之祸财，咱的运，哦，运之中呢，哦，无迄个意中的物件，哦，甲这个。啊，积财，那么空爱啊，而无实事，哦，干阿想要爱，啊，无迄个实在的代志，则妄念啊，是，哦，迄个妄念哦，就真正咧念，哦，干阿会，干阿做啊真严，如是呢，则自信啊，安能不受其牵扯，咱的自信就会互伊影响，哦，互伊牵拖。而迁移呀、啊，它就会哦变化哦，堪离开呀、啊，咱的这个本性，故贪嗔痴爱相因而生哦，这些贪嗔痴爱呢，拢有互相哦相牵制呀，拢有迄个原因啊，社会啊生出来哦，欲愤荡迁呢，随波而至。哦，有迄个贪嗔痴爱啊，啊，得欲愤荡迁，哦，拢安尼带来，是以啊，欲将良知良能互斥，咱要互咱的迄、那个哦不生不灭佛性啊，会当恢复到本来，推广行愿，会当哦，把这个佛性哦，可以呈现出来，会彻底啊，将此心之事物啊。贪持不可，一定爱大去细行哦，贪嗔痴爱该铲除哦。咱所谓修道是要修这啦，要大去细行哦，该铲除。有法度铲除啊，就行啦。卖贪，卖痴，卖痴，卖爱，安尼就无啊。心哦，就是叫做妄想，哎，咱阿是伫咧迷信，啊，无了解哦，迄个因果，哦，迄个属于痴，痴，哎，是以格其，哦，亦格其心物者啊，哦，必戒贪欲。咱呐要爱把这个哦心物啊隔除哦，要隔呢，就是讲要把它剃掉
哦，闭戒啊，贪欲，一定得爱哦，戒毒哦，贪欲，就是讲袂使有这个贪心欲望，折服性癖啊为正理，得法度呢，甲咱的哦这个本性甲符合正，哦啊迄、那个偏僻哦，哎都无去啊，哦。那么习嗔恨，哦，把那个嗔恨哦，哦，习灭了，则辟性晒啊为阳矣，得法度哦，把那个性晒就是脱掉的，啊，咱即马已经呢，哦，脱的拢改提开啊，哦，拢会通啊，啊，就会当哦，啊，顺啊，人流顺，爱当发扬。那么消失。消吃奢，哦，则收性当为定，把迄、那个哦骑车，哎，骑车呀，哎，咱台湾话讲叫做骑车，骑车，哎，咱若讲这个人好，真骑车，就是伊真喜欢啦，喜欢吼，真爱，哦，遐安尼，安尼外口的遮，形形色色，皆真爱一款的吼。真奇奇哦，安尼呢，咱就该消掉哦。这本性内底拢无啦，啊，咱就爱吼，拢就该去除掉哦。修咱的性，迄、那个放荡的性哦，啊，就会当定落来。所以有哪些咱只有哪看人面，伊来讲啊，你拢无定性，迄就是哦。只有外口遐现象怪，啊怪甲心拢走出去，安尼也做起家己啊，啊所以就无定，啊咱就爱把这去掉。贪爱妄呢，则晚性迁呐，为迟矣。哦，把迄个爱妄哦，把啊铲除啊，铲除就是敢若用迄、那个，用迄、那个，哦。看是用猪头，还是用迄、那、落、個，迄落做啥物？当沙雕，嘿啦，嘿，拢甲伊吐掉，嘿啦，甲只个，哦，迄、那个爱妄哦，拢甲伊吐掉，哦，啊，就会婉转的，哦，咱的性，哦，会拢会变迁啦，啊，就已经哦，会当停止呀，所以。这呢，上个重要的一篇呀、啊，就是哦，这个李祖师给补落去。那么此节心诚上意而言，就是讲这节哦，为定啊，吼、哦，为迄、那个啊，这个本末哦，为咱的本愿啊接落来，哦，心无所生啊，咱的心哦，心肝的物件，心内底物件呐生出来，就是贪欲。求婚哦，骑车甲爱慕哦，就是安尼哦，贪心痴爱，则性受其牵扯，啊，性就去予伊牵拖，相因故相因而生性癖在当天呐、啊，再生哦，性啊就偏僻哦，人讲哦，伊个诶，这个哦，伊正僻哦，咱。真正袂去用着，用着讲哦，伊个哦性癖真歹，迄个癖哦真唔好哦，性癖啊真哦，伊个都拢哦脱掉的啦，伊个性拢脱掉的，啊伊性哦真放荡懵懂哦，啊伊个性哦啊都拢变来变去啊，哦变化无定，哦牵就是哦变化无定，那么不廉之性啊。哦，随受贪念之性啊，所哦劈已经该哦啊，该砍下哦，忘劈。故欲地之良知啊，咱想要爱咱的这个良知良明，拢哦拢造化哦，觉性之初就是恢复咱佛性的本来，当何如呀？要安那哦？这个李祖师讲要安那，其良方呢？哦，差比在耶。讲这个良方哦，下下就讲啊，真正哩详细。
哦，性呢本在中自性，讲咱的性哦，本来就拢安尼哦，真安尼大，因为从万贵的虚空，啊真中，真中性，哦自性，大中自性，啊落地的有天，咱在出世伫这个哦世间啊。虽受到这个贪欲的牵拖，吼、哦、而偏狭，吼、哦，甲贪欲之非啊，吼、哦、有伤这个性命，再贪，吼、哦，毒欲皆空浮啊，偏狭，复性啊，本质啊，之性，会当恢复吼，咱的性，吼、哦，搁可以恢复大中之性。那么性啊，本能大，能小，哦，咱的性哦，会当大，会当小。那么空气啊，哦，气密满就好。哦，咱的性啊，在空哦，甲这个几个诶气气卡的拢合作伙啦。这六合哦，就是东西南北顶下，安尼叫做六合。东西南北顶下。啊，你要做六合，哦，空气之末，哦，六合，哎，哦，啊，关系诶，是接退从一密，哦，关就是讲解修啊，啊，修起来吼、哦，退从伫迄个多咱迄个玄关内底，一点点啊，哎，安尼，退起来就是安尼，碰出去就是吼。哦规个六合，规个虚空拢哦充满，安怎意思吼、哦？哎呀，了解就好啦，袂记就要紧。哦，就是讲咱这个心哦，当出去看，看下规个哦，世界哦，拢超过哦，规个宇宙空间拢咱的佛性，啊修来。多底下的玄关呀，安尼啦，安尼样啦吼，哎、哦欸，见之则退反于密，哦，多底下咱安尼一点啊，所以吼、哦，咱若为吼迄个骷髅，迄人死去啊，剩咧头壳，迄、那个壳吼、哦，啊你为后壁啊，甲看为头前，吼、哦，因目睭。目睭的迄个中一点吼，有一层吼，迄敢若尖空安尼，一空啊囝，一空啦，迄吼退场一密，一密哦，迄就是咱的灵性的玄关，咱的门户。落雨后天呐、啊，就是讲咱落哦落来，落来伫个后天哦，先天就是讲也无天也无地，迄个叫先天啦。啊，后天就是讲已经有天有地啊，安尼叫做后天。哦，啊后天呢？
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能够得到的哦，很不容易的，所以我们才说打开玄关窍，有没有？啊，你不打开变哪有洞？所以以往哦，要能够得到受记啊，那个都是要期待的哦，那个大法师才能够得到受记。啊，有受记了以后啊，你那个哦玄关才打开，才能够哦与天地合为一啊，很难得啊。那我们现在呢，啊得到这个上天大开普渡啊，哦。那不修是很可惜呀、啊，哦，一定要努力修，哦，已经我们已经有这个资格哈、哦，可以成佛，所以要努力修。我们都以后天呢岁数啊，哦，身份牵扯，而哦这个必善焉，受到这个称心呐、啊，哦，我们这个称心。哦，一念嗔心起呀、啊，百万就障门开，就障碍、啊、我们哦，哦那个佛性，所以就已经闭塞了。那么结身份之灰，我们能够结，哦从呢佛性结，哦身份之灰，哦这个有伤呢，啊这个信仰就会伤害呢我们信仰。那么即嗔呐、啊、等分，我们把那个哦嗔熄灭了，哦把那个分啊等下来，得辟呀、啊，哦破这个弊障，就能够呢哦辟破这个弊障，护呢啊这个性本质之阳，能够恢复了、啊、哦那个本我们那个本性，哦本性呢它就能够发挥出来。那么性本宁静哦，则也，我们性呢本来就宁静。若以后天呢，哦，岁受痴奢牵扯而流荡，哎，我们哦，被这个形象，我们落入凡尘有形象，被形象哦引诱了以后啊，啊才会哦产生啊，哦这个凡尘的一切啊很可爱，就想去哦去追去。啊，去得到结痴奢之灰，我们能够解了哦，痴奢哦，邪气呀，所以咱也在讲哦，哦，这个囡仔真邪气哦，迄就是讲伊的心拢外放，拢在追求外靠，哦，邪气，哦，有伤性病啊，就是伊的迄性无定。所以囡仔有代志就看会出来，话囡仔性哦，就足定性诶。啊，话囡仔吼，哇，无遐多啦，一秒都定袂落。所以吼、哦，一生下来啊，那个吼、哦、八柱天中，大家用要看会出来啊。那么消哦，消痴气奢得收腹啊，流荡就能够呢，收腹啊，这个流荡哦，腹性啊。本质是定，就可以恢复啊！哦，我们本性本来就很定的啦。哦，不定呢，是我们懒到哦，这个不良的那一些习气。那么性本哦，知其所持啊，哦，我们的性本来知道呢，这个要持于至善。若以后天呢，岁受爱望啊，牵扯而牵引啊，我们呢。啊，这个落到后天以后，受到我们那个爱望哦，贪托牵扯，然后就呢啊有变迁的。那么绝爱望之灰，咱怎讲迄唔丢哦，而有伤呢性，它伤害我们哦那个性的那个处于自善，然后惨爱哦展望。把那个爱望啊，都去掉，则往哦能够挽回哦，挽转啊，迁移
互性本此之词啊，就止于能够止于自善，哦，性正则不失其，哦，则不失其综合位欲，这个综合位欲，我们是本性之中呢，就已经具备了。那么性阳则不失其呀，推广行也，就可以把本性啊，整个都显示了出来。性定呢，则不失其呀，幽静啊，稳固。我们呢，这个性啊，本来就幽静稳固。性持啊，则不失其呀，奔轰躁急。我们本来这个性啊，奔轰躁急，所以具备五眼六通，啊，不能发挥，但不无法度解发挥出来，就是咱吼，心偏啦，心无正。如是呢，则性中前提大用啊，完备。假如说我们能够呢，把那个这个贪嗔痴爱整个能够去除掉呢，我们呢性中的前提呀、就可以整个呈现，然后呢，它的功用啊。就可以出来。是故今此啊，甚心物以语为啊，恶意啊，不以动机。或者以前就讲说这两句啊非常重要。所以说呢，今此呢就是佛啦。在儒家来讲今此就是佛。这个孔老夫子很不容易把今此许配给别人，因为很不容易成就。所以君子也就是佛，所以我们呢要当一个君子，当一个佛啊，就要很谨慎这个心物啊，以隐微最重要这个地方，隐微之中呢，开机这边地板这边五啊，这个时候一定要马上发觉啦，马上发觉我心要有物件，心要有代志啊，我们的心啊要有事情。我们的心要有这个物都会怎么样有一个开端，这个开端很隐微啦，很隐微，很小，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要马上能够觉所以底下就接说恶意啊，不以动机，你不觉的，你没有马上遏止的话，哎呀，已经嘛愈来愈显著了，或者做一个比喻啊，做一个比喻比较能够听得懂。比如说现在一个人进来，那这一个人他以前跟我们都这个不太投缘啦看了拢袂顺眼已经看到这个人，这个时候啊那个心的隐微的意念啊都在动了，在动是在想啥？想伊较早讲的话，想伊较早做的代志，啊，你若已经拢去想遮你已经成见就成啊啦，你无甲伊冤家绝对就无袂煞，一定开始不管伊做啥物动作，不管伊讲啥物话，你都要甲伊对待对立啊，已经要跟他对立。那假如说你看到这个人，马上知觉。不要有底下的念头，保持真空状态。这样的话伊咧做啥，伊咧讲啥你袂甲伊对立，袂对立就袂冤家。你看，是不是很重要？可是我们大概生活上习惯性都会这样，看到这个人，然后就。马上把他以前所有的那一些说的话、做的事、经过的事都想出来了，想出来你就有成见，成见就是我们心里面的一些定见。那我们那一些成见很难改，很难去改变，所以不要有，我们让身让我们的心空。心空的时候你就能够容万物，万物都能够容。伊咧讲啥，伊咧做啥因为你心空嘛，你都不会跟他起对立，就袂冤家啦。
啊无诶吼，真容易会冤家，就是拢安尼。啊，随见面尔，随讲个就随要冤家啊，吼、哦。诶、欸，你就是讲已经吼、哦，就甲较早遐拢想想做伙，都拢走出来啊啦。诶，无恶意吼，勿以动之啊。诶，所以咱就是爱，吼、哦、爱了解，吼、哦，拢咧甲咱教，圣人拢咧甲咱教，教咱吼，讲吼，吼、哦，逐项拢假啦。伊讲讲了吼，算讲真无理。伊做诶呢，吼、哦，真恶劣，迄是伊无研究道理啦，才会安尼。安尼诶人已经真可怜啊啦，啊咱毋免吼落井下石。伊着跋落去古井啊吼，吼金金木石石头甲弹落，咱知影意思啦吼、哦。紧紧揣，紧紧揣一条索啊，甲伊有起来，好诶。可以会当吼，哦，安尼吼，脱离迄个苦难，诶、欸。所以说我们有在研究、哦、我们已经在研究道理了，我们就是要知道、哦、这个人、啊、不了解道理讲的话、哦哦、违背真理，做的事违背真理，那已经很可怜了、哦、他自己在敬业、啊、他敬业受苦是他自己，我们不用、哦、用他的不对来激活我们自己，伊个剑吼，袂走伊咱身躯来啦。啊，咱唔免吼，安尼点啊咧混，咱若咧混就咧激发家己啊。啊，咱普通拢会，伊做唔到咱咧试。对呀、啊，像伊句啊吼，我拄好去看迄红山军吼，啊，伫个迄句啊咧游行吼，啊，警察咧甲伊挡，啊，伊个甲骂迄山猪军，迄本来迄在咱人个胸吼，干安尼花花一种吼，一种，迄在是拢无啥物。哦，伊讲我咧执行公务，啊，你安尼吼，你甲我迄落安尼。行来，来派出所。本来是没事啊，本来就无代志啊。你可以宽容大量嘛吼、哦，啊，结果伊就刚刚要甲你啊代志出来。所以我就看讲啊，咱人哦，真的是很无名，真可怜。哎呀，啊，就是安尼，他们才在研究。爱把这无名去掉。无名是嘛吼，啊啥，慢慢同阿母嘛是安尼啊，一句来一句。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就是安尼，啊太太就随啊，就加减缩缩点。啊，即摆先生哦，若挡袂掉，手就去啊。哈哈哈哈哈哈。哎，这无名。你是讲电话就了这样？电话照着有影，
啊处理代志吼，都圆满，啊个无争执，啊个唔免受苦，啊就会当解脱。今嘛，我讲两句啊，话紧啦。讲到伊在讲咧，话紧话紧，所以讲，所以吼，迄个角度啊，就加真宽，你看个角度加真宽，所以吼，即句真要紧，咱得爱吼，慎心勿以己悔，真谨慎呐，心袂使有物件，心袂使有代志。这呢，这就是心法，正当的心法。心拢无物件，心拢无代志，安尼就清净。啊，即卖若清净吼，咱的心就真空旷，真空旷，甲宇宙拢合作伙。啊，即卖拢合作伙中间吼，迄个灵敏度真高。时间若久吼，咱自然得啦，五眼六通就拢。啊，咱心若有物件，心若有代志，咱甲心吼缩细，甲夹个遐，咱若咧想写就变成一只只，咧想储存变成储，咧想代志变一项代志，拢细细，拢甲夹起，甲心夹起，心若拢无物件无代志吼，心情空旷，心情空旷吼，灵敏度真悬。咱即卖上，安尼开始做啊一段时间吼，开始出来吼，咱的第六感特别强，也未来代志吼，咱事先就感应啊，迄就是心清教法度，你即卖吼有感应啊吼，佫愈来，也未发生个代志，你嘛会知伊吼，结果也那，拢会伫走出來，咱是无追求遐啦。但是咱的本性内底，因为规个天下的啊，所有的代志发生，拢伫咱的性运内底。三时时代，受劫啦，灭缘，就是讲咱即马三时，青阳时、红阳时、即马白阳时，三时啊，即马已经到白阳，这两个问题合在一起来，来思考。刚才那个那个是在说佛性的功能，它宽广可以宽广到世界之外，整个宇宙空间小呢，小到已经没有里面了。这是在讲咱佛性的功能。咱今麦在讲这个是咱在讲这个佛性的作用。你袂使家合作伙来讲啦，你合作伙来讲哦，安尼就咱研究袂起，搁较久搁较侪世人都袂研究啦。咱爱知影，咱的这个依附性的功能发挥的功能，是我们现在有身体以后，身体以后呢，我们就好好来利用这个功能，所以我们呢。就要来研究，研究呢说，在生活之中怎么样呢，使
时我们的那个佛性啊不受到拘束，啊我们的拘束啊，咱的苦，咱的苦受哦，拢咱家己，咱家己苦受咱家己啦，哎，家己把家己啦，你叫做坤先生，咱大家拢先啊，拢提早啊，甲坤起啊，哦，咱拢坤家己，坤坤起，咱即马甲透气，透气就是讲吼，他较卖修，咱即马卖有念头。无念头的时阵吼，咱这个兴奋呐，伊就真空旷，啊真空旷吼，咱代志就知影真多，但是知影真多吼，这是天开的代志啊，并不是讲私心的，唔是讲吼私人的关吼一关私事的啦，这是天开的，吼啊咱伫咱的迄个兴奋内底吼，咱有法度会了了分明，迄是安尼，啊咱那阵吼拢。哦，伫个咱个情绪内底，咧想形象，咧想代志，已经甲咱佛性的这个功能，解缩下来啊。伊只敢那有法度吼，伫咱缩的内底吼，咧活动，伊无法度发挥吼，迄个真好个哦，迄方面的功能互咱。安尼知意无？有答案了吗？那个退场一密哦，对的，是没有内啦，就是讲跨到无外口，睡到无内底啦。